SCP-5000 Why 为什么项目等级 Safe 特殊用措施 SCP-5000 以关闭状态保存在 SCP-22 的标准使用单元内，所有从 SCP-5000 中回收的档案与情报均储存于安全的伺服器中，并进行备份，备份可在档案部的要求下提供。描述 SCP-5000 是一无功能的机械制服，通过其内部设计确认，其为基金会设计的绝对赤外护具。虽然 SCP-5000 被认为曾有一系列异常功能，以保护并强化穿戴者，其在过去受到的伤害使其目前只具有基本的文件存储功能。从 SCP-5000 中恢复的文件记录，见档案5000-1。SCP-5000 最初出现于2020年4月12号，在 62C 中的 SCP-579 受容室发生的一阵闪光中，其中包裹着一具尸体，基因与基金会员工 Pietro Wilson 一致。Pietro Wilson 目前就职于特外站点赛06，记忆强化治疗已证实他没有关于 SCP-500 的知识，或是与其内档案所列之事件有关记忆。档案5000-1，日志条目0001-1。我的名字是 Pietro Wilson， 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我想我是唯一的幸存者。日期是02/01/20/20。抱歉，这个四位转写太难用了。不好意思，我还不怎么习惯用这个。日期是2020年1月2号。我刚从特外站点赛06里逃出来。我认为，我不确定，但我认为其他人都已经死了。那些家伙，他们一个都没有放过。要是我没找到这件制服，哦天哪！预知条目0001-2，我得振作一点，不然根本理不清这件事。他们很可能需要一些关于整场事故的记录留给后人。我正在前往最近的基金会设施，一个小安全屋，供通过这片地区的特工使用的。虽然那里应该没人待着，但我需要和我的上级取得联系，搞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发生在大约6或者7个小时前，一伙自称是机动特遣队 D-19 的潜伏叛乱分子吧，大概进入了站点。他们有效的身份证明，该有的都有，他们把大家召集到了食堂里，然后开始射击。老天，我现在都尝得到血腥味，那种恶心的金属味在我的舌头上挥之不去。所有人都在互相拉扯，想要逃出去。我没被当场射中或踩死，真是个奇迹。而如果我没拿到赤外护具，我也必死无疑。毫无疑问，就像我之前说的，他们一个都没有放过。我只是负责 ES-06 电网的一个技师，所以我不是很明白这东西是怎么作用的，但原理我懂。这个认知过滤器不是让人看不见我，而是让人意识不到他们看见了我，实际上作用起来是一样的。可那些叛乱分子，他们什么都没拿，甚至没想这么做。我穿上这玩意之后就在那看着他们，我吓得都没敢逃跑。他们只是检查了下尸体就走了，就是给每具尸体的头上都补了一发子弹，他们就是来屠杀我们的。预知条目0001-3，在这该死的沙漠长途跋涉了几个小时后，我终于到达了安全屋。远处传来了几声爆炸，也许是基金会为了阻止那些叛乱分子逃跑，派了支机动特遣队和他们交火。希望是这样。我这辈子从来没有看见瓶装水如此兴高采烈过。护具会在你穿着它时维持你的身体需要，据说是这样的，但我的脑子还是会认为我需要喝水，这就是人类的本能吧，我猜。总之，等我休息完，我会试试看让这些系统连上线。我得和基金会取得联系，搞清楚究竟发生了什么。预知条目0001-4，我的天哪！下载文件0001-1，前文，他们把这个发给了全球所有政府、新闻机构和异常组织。我操！以下资讯经欧五议会一致同意后撰写发布，致那些尚不知我们存在的人，我们请代表名为 SCP 基金会的组织在此宣告，我们曾经的使命集中于收容与研究异常物品、实体以及其他各种异常现象。我组织曾致力于此超过百年，由于情况超出我们的控制，这一方针现已变更。我们的新任务是消灭全人类，不再进行进一步沟通。撰写文件0001-1，在发布完全球公告后，基金会立刻开始了对全人类的攻击。
人类以最快的速度应对了基金会释放的异常，但危害已无法避免。具体发生了什么还不好说，不过我通过我真能做的，连接基金会网络和关注新闻，设法掌握了一点消息。我得把我知道的东西都记录下来，等一切结束，要是还有人活着，他们就能知道我们这发生了什么。 SCP-096 的面部图片在社交媒体平台上传播，在图片被撤下前，死亡人数已经过百。据我所知，这东西还在到处肆虐。 SCP-169 向 SCP-169 的背部各处发射了数枚核弹并引爆，致使其在睡眠中略微进行了活动，因此产生的地震和海啸摧毁了世界各地大量沿海城镇。 SCP-662 一名外貌与 Mr. Diaz 相符的人，在24小时内接连出现在几名国家元首身边，用现场可用的一切道具将他们刺杀，之后迅速消失。不知道为什么第一天之后他就没再出现了。 SCP-610 基金会派遣特工将 SCP-610 的样本散布在多个大城市中，包括纽约和德里，这些地区的所有平民，包括特工自身，都被迅速感染并同化为 SCP-610。 在全球超自然联盟和破碎之神教会的共同努力下， SCP-610 的进一步传播得到了阻止。 SCP-682 将其释放。我不明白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下载文件 00012 前文，在喝水的间隙下载的新闻录影记录开始。记者 Maria Henderson 正在一座 GOC 的临时安置帐篷中进行报道，滚动标题显示他位于瑞典特鲁萨的郊区，在他身后可以看见穿着全套防护装备的医生在救治病人。 Maria 戴着医用外科口罩，为了能通过麦克风讲话，口罩被稍微向上拉了一点，虽然我觉得没什么意义。再次重复全球超自然联盟的建议，尚未疏散的居民请尽快用一切可用材料将自己封闭在屋内。一名正在照顾病人的医生突然站起来，看向一名站在床上的士兵。有人不行了，准备清除器。 Maria Henderson 立刻向帐篷外走出，在外面的场地上还有很多类似的帐篷，响亮的滋滋声从他身后的帐篷里传来，同时伴有几次闪光，还有浓烟从帐篷顶部的一条缝隙里涌出。建议所有人人位于受灾地区的人仔细观察身边的人，如果有朋友或者家人开始开始散发出明显的薄荷气味，应立即将他们隔离。影像来源中断之后，我发现全球各地的电视信号都在同一时间消失了，网络也是，世界在几秒钟内失明。记录结束。日志条目 00015 真滑稽，这地方的补给更别提还有出外护具，可以供我活好几年。可是比起坐在这无所事事，对外面发生的事一无所知，更让人难以忍受。但是我也不确定我是不是真的想去了解外面发生的事。在我还是小孩的时候，我总是生病，不怎么出门。我特别喜欢侦探故事，夏洛克、福尔摩斯之类的。我喜欢探究真相。总之呢，我爸在房子的外墙上摆了一排花盆，可他们老是被打翻在地，他一直都搞不明白是谁干的。那时我对侦探的痴迷正达顶峰，于是我以前所未有热情投入了调查。可我只是个白痴，我根本什么都推理不出来，你懂的。所以我最后买了台便宜的针孔摄影机，对着墙录了一晚，是只流浪猫干的。之后我爸就把它踹死了，就像我预料的那样。好奇，哼，你知道那句谚语是怎么说的？每当我多管闲事，总会有人牵连受害，除了我爸。不过去他的吧，做也不是，不做也不是，可做点什么总比什么都不做强。况且只要穿上这赤外护具，就算想伤害我也不知道我在哪。我是这末世的一名旅者，目的地赛事九，也就最近的真正意义上的基金会设施，我非去不可。我要找到答案。记录文件 00011 前文，离开避难所几天后，遭遇了一群基金会的人，观察到了奇怪的行为。记录开始。可以清楚地看见，在一段距离外有一群基金会士兵，一共九人，站成了一排。第十名士兵，也就是指挥官，正一言不发地在他们面前来回踱步。他们的制服和标志看上去是机动特遣队 Epson 6 相里于人的。几秒后，
指挥官拍了下他的手，走到朱烈前。现在开始检查。当然。指挥官掏出一把刀，插在士兵的肩膀上，士兵没有任何反应。把伤口包扎了。士兵点了点头，指挥官继续以同样的方式刺伤了列里的每一名士兵，没有一人做出反应，除了第八人，他表现出明显的痛苦。抓到一个！指挥官和其他士兵立刻举枪瞄准了士兵八号，开火将其击杀。他倒在了地上。指挥官走向第九名士兵，在他的肩膀上捅上一刀，没有明显反应。好了，检查完毕，撤退。机动特遣队 F36 收拾好物资就离开了，把死去士兵的尸体留在了这里。我打算从尸体上拿些武器和基本的医疗品，之后我会尽可能体面的埋葬他。记录结束。总结，妈的，根本搞不懂。记录文件00012，前文从一个旧收音机里收到的诡异广播。不知道重不重要，但为了后人，还是尽量把这些都记录下来好。记录开始，只有音讯，男性的声音，年龄感觉和我差不多。75，能听见我说话吗？你眼睑之间的洞里有一个孔在发光。我之前从未去过凡尔赛宫，我想被爱。9，我现在就站在你身后。5，我是我们中的两者，现在正站在你身后。女神吞噬了海里的城市。9，地板上有个洞，里面有个答案在等着你。7，看，你在孵化，你在孵化。讯息不断重复。记录结束。总结，在我把收音机翻过来，发现它已经损坏的无法修复后，资讯就停止了。我是不是哪出毛病了？日志条目00016，在接近19的时候。我不是没想过找辆载具代步，但开车之类的风险太大了。即使我自身不会被注意到，载具却不一样。只要有一个基金会的士兵或者游荡的异常发现，我就死定了。但是呢，穿越丛林，即使有护具的保护，也不是什么愉快的经历。比方说，只要东西在附近晃荡，我就寸步难行，因为那些东西虽然看不见我，却有可能把我撞倒。不过，我也因此有时间去思考。比如，我到底为什么要去赛19？我希望做些什么呢？如果我想远离危险，活得尽可能长些，那我最好离基金会的人远远的，而不是跳进他们的蛇窟里。是为了答案吧，我猜。我想要答案，胜过一切，即使之后就要迎来死亡。撰写文件00012，到达赛19，安保失灵了，大部分异常都在前一阵子被释放了。所以其实不用费什么功夫就能进去，里面的气氛还是很紧张。我躲开忙着工作的研究员，他们还在像同事那样交流着，讨论着如何造成最大的人员伤亡，仿佛他们一直以来研究的就是这个。但他们的眼睛就像是缺了什么一样，暗淡无光。如果只看他们的眼睛，我是没法把他们视作人类的，说不定他们已经死了，很难描述。总之，我感觉毛骨悚然。用偷来的高级职员凭证连接了基金会资料库，我觉得可以给他们宣战前发生的事整理出一条时间线来。这些事意味着什么，我不可能都清楚，但我想这就是一切的开端。2019年12月16号，O5标记了一个名为 NUMA 的计划，让高级职员重点关注。这似乎是一个和万花筒计划相近的大规模记忆删除计划。不同的是，他特别关注于人类集体的无意识心灵空间，怎么叫都行。显然他们在描绘这片心灵空间上做出了一些突破，能看到的部分就这些，其他都他妈的被编辑了，不出所料。2019年12月17号， O5 议会举行了一次投票，结果达成了一致，伦理道德委员会也表示同意。不知道这个投票是关于什么的，因为内容被他妈的编辑了。2019年12月19号，一系列指令当然是已编辑的，被下达给全体高级职员和站点主管。基金会上下掀起了自杀和辞职的风波。Charles Gears 博士也是辞职人群中的一员。2019年12月22号，大量文件被发送给剩余全部高级职员和站点主管，同时有指令下达，要求他们在下属职员之间也发放这些资料。与这些文件一同传达的还有。
坚定你们的意志这一咨询，在这些资料散发后，所有自杀和辞职行为立刻终止。2019年12月25号，基金会各站点内所有通讯被彻底阻断。在接下来的一周中，各站点的职员对大部分人形与具人类情感的异常进行了无效化。有资讯表明，一支暗杀小队被派往暗杀 Charles Gears 博士，但未提及成功与否。2020年1月2号，机动特遣队被派至各特外站点，处决其中所有人员。在完成这些任务后，基金会立刻向全人类宣战。不太明白这些事都意味着什么，俄武议会是不是散布了什么魔音触媒，而让所有人都追随他们？可这就没法解释为什么欧武议会会将灭绝全人类放在首位。我不明白，我真的不明白。另外，又有更多与基金会正在积极利用的异常有关的消息。新闻消失后，我只能从他们自己的记录里获取一丁点资讯。可他妈的，就连这一丁点资讯也是被编辑过了。我说，都世界末日了，编辑这些狗屎东西还有什么意义？谁还在乎啊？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行不行？去他的，我要立个表把这些东西都写进去，为了后人或者别的什么玩意。 SCP-370 电视服务暂时恢复了，所有的频道都是 SCP-370 的宣传演讲，他反复谈论着他如何统治世界之类的。这个其实还不算太糟。 SCP-048 我不知道基金会是怎么把他抓住的，但直升机录影显示有一大群1048制造的熊冲进了巴黎街头，录影不是很清晰，所以我不太确定，但远处似乎还有一只巨大的红色泰迪熊在高楼间走来走去。 SCP-190 SCP-190-1 和 SCP-190-2 被从原位上移出，并作为一个原始的弹射系统向一座名为 Ganzier 的 GOC 安保设施发射弹射物。光从文件来看不能百分之百确定，但貌似这只是他们用于尝试和破坏的众多异常中之一。如果你问我，我会说他们还不如直接发射导弹，但没人来问我，因为他们早都已经疯了。 SCP-440 SCP-440 被机动特遣队 New-22 在难民营来回运输，其异常效应对这些流浪社区造成迅速的破坏。奇怪的是，按文件里这些事件的描述，SCP-440 实际上不会对分配给其的基金会职员产生影响。 SCP-1678 基金会故意放弃收容 SCP-1678， 撤离了附近地区的职员，一旦有其他异常引起混乱，使撤离伦敦成为不可能，英国神秘情报处的官员将引导市民前往下方的 SCP-1678 避难，当其人口达到容纳极限，基金会就会引爆在撤离前设置的核弹，打算在离开前再进行一些调查，看看我能发现什么。日志条目00017，距离上一篇记录已经有差不多3个月了，天知道在那之后我都做了些什么。我记忆中的这段时间完全是空白的，而且这段时间的文件也通通被删除了。据我所知，我是唯一能删除这些文件的人，所以发生了什么就随你想象吧。我感觉自己经历了一些困难险阻，我身上多了些陌生的伤口，额头上缠了一圈绷带，可赤外护具似乎没受到损伤，那我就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把我给弄伤了，我是摔下悬崖还是怎么的。遗憾的是，我觉得这种事我并非做不出来，毕竟我不是个聪明人。赛事就已经消失不见，啊不，他还在原地，不过我已经甩开他半个线的距离了。我不知道怎么回事，只是有些奇怪的直觉，我觉得我的目标已经明确起来了，尽管我不可能百分之百确定它是什么，我知道我该去哪了。我的手里有一个手提箱，我想不起来里面究竟有什么，我知道它不是圆的，而且我得找到 SCP-579。 日志条目00018，我低估了前往 SCP-579 需要的时间，前往 SCP-579 是一场远行，可579就完全是另一回事了。如果没有这份文档，我也不知道我是怎么得到的，不过这不重要，我甚至都没法知道它在哪。我不再数我见过了多少尸体，现在大概有4位数了吧。老天，也许还不止。刚才我在一栋房子里搜集物资时，看见了一个孩子的尸体，一个小男孩。起初我以为他只是被击中头部杀害的，可当我去埋葬他的时候，我看见了他皮肤下面的东西，小小的白虫成千上百，在我碰到他们的一瞬间蜂拥而出，
他们都长着他的脸，他们都在大笑着，然后钻进了下水道。我不再试着埋葬人们的尸体，坚持这事比你想象的要困难得多。撰写文件00013，这手提箱里的东西简直是神助，我不知道它到底是什么，可如果事情变得太过棘手，只需要打开它，接下来意识到的就是我已经离开之前的位置几里远，而且内心像被灌了心灵鸡汤一样温暖，这就像是我个人用的跳过按钮，可以跳过一切艰难时光。我通过丛林里半埋着的一具特工尸体对基金会的资料库进行了临时连接，有几只狼在那啃着它，但他们显然并不在意我拿走笔记型电脑的行为，无论如何他们没有意识到我的存在，基金会还在把他们东西丢给别人。我把情况列成一张表，就像之前那样， SCP-2000 基金会故意引发了黄石火山的爆发，摧毁了 SCP-2000。 目前马纳慈善基金会部署的异常减缓了其夸张的环境影响，但我们被火山灰噎死已经是迟早的事了。SCP-2200 基金会似乎以某种方式大量生产了 SCP-2200 之一，这些件都传送至难民手中进行结合。 SCP-2200 之一杀死了众多受害者，导致了 SCP-2200 之三爆满，一堆成山的活体 SCP-2200 之四被掩埋在堆成山的 SCP-2200 之四尸体下。 SCP-241 少数没有被无效化的人性异常之一， SCP-241 似乎被当作活体武器用来摧毁出现的大型难民营，这迫使幸存者只能以小规模聚居，未知他们是如何让他变成这么忠诚的，但我怀疑不会是什么愉快的方法。最后一条有关 SCP-241 的消息说，他被部署用于支援对 Ganzier 的围攻，显然他们有麻烦了。 SCP-2466 一直被用于强迫来自加州的幸存者进行社会破坏和敌对行动，看上去很有效，但在第4020次使用 SCP-2466 后，它就出现故障，用不了了。大概是因为那里的居民已经无人幸存了吧。SCP-2639 被集体派遣至幸存者的社区和设施，以杀死所有反抗基金会的人。他们似乎被告知，他们正在与逃出收容并破坏世界的怪物作战。显然，他们意识到事实并非如此，因为大概第6次部署之后，他们就拒绝执行任何命令。他们做得好。日志条目00019，有陪伴真是太好了，即使他们不知道你在这儿。我和一群赶入的 GOC 士兵围坐在萤火边，我不觉得他们现在还有什么地方可去，只是在到处游荡吧。大概我有想过要不要现行求他们带我去579，但我不想冒险，或许我只是习惯不存在了。别把自己当成旅行者，我只是个幽灵。这件制服真的是个奇迹，我趁他们煮咖啡的时候连接了 GOC 的资料库，新消息不太妙。下载文件00013，前文 Ganzier 内一处审讯设施的采访记录。据我所知，这是第一次有被抓的基金会职员在审问中开口，采访者是一位名叫 Morrison 的指挥官，还有一位名叫 Rodas 的科学家。被审问的人是机动特遣队 Omega 2守密者的一位成员 Samuel Ross，没有影像，只有音讯，不清楚是文件损坏了还是录的时候就是这样的。记录开始。知道你在哪吗？我在 Ganzier， 对吧？你们趁我们潜入的时候逮住了我们。没错。知道你为什么在这里吗？你们打算审问我，我猜。不是。确认完毕，对象没有植入任何东西，也不具魔音触媒或认知危害，您可以安全的开始了。好。我们试图和你的同事交流过，没有任何人肯开口，没有一个人说过一个字。为什么现在你会和我交流？我们以前见过的，你还记得吗？不好意思。几年前特雷里费岛的那次联合行动，和海鸥王子一起的，记得吗？我那时候戴着防毒面具，所以你可能认不出我，可我认出你了，这让我很高兴，所以我开口了。就因为这个原因？是啊，我们抓住你的时候，你们正试图混进难民营潜入城中，而在被抓后，你和你的同事开始向人群肆意开火，男人、女人还有儿童被毫无理由的屠杀，你觉得你们还有人性吗？哈哈哈，畜生，你觉得这很好笑？
抱歉，我不想失礼的，只是我只是觉得你们有点虚伪。什么？嗯，我的意思是，你们在这审问我，因为你们觉得能从我这获得有用的资讯，可依我看，你们根本是在浪费时间。不管你们击退 Apple 多少次，库尔教授的 Europa 还是能不费吹灰之力一平这里，可你们还在表现的好像能做些什么一样。你觉得你们还有理性吗？如果你只会说一些废话，我们就得用更强硬的方式审问你了。我不想这么做，但我别无选择。哈哈哈，想做就做吧。当你意识到你不该感觉到痛苦，你就再也不会害怕到什么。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算了，你不会想让我说的。我很希望你说。我没在跟你说话。少说废话，告诉我，立刻。你确定我们的接种剂还管用吗？是的，对所有基金会抹杀触媒都有效。那就把知道的都吐出来， Ross， 别拖延时间，否则我们不得不给你来点不愉快的。好吧。我没听清。说大声点，麦克风收不到你的声音。可以听见 Morrison 指挥官和 Rodis 博士在大声尖叫，同时能听见湿润的断裂声和狂风呼啸的声音。在录音的剩余时间里，尖叫声越来越高。看看你们对自己做了些什么吧。我说过你们不会喜欢的，不是吗？你们听听自己的声音，可你们就是非要知道不可。我很中意你们这帮人，所以我尽量友善地对待你们。我们对你们真的很好，你们知道吗？我们在明处战斗，好让你们在暗处死亡，令人作呕。记录结束。总结，在此之后 Ganzier 似乎发生了一些紧急状况，最终导致他被彻底摧毁。文件没有提及细节，但 GOC 可能已经晚了。日志条目0001-10，前进越来越艰难了。当 GOC 还在战斗时，局势还有可以扭转的感觉。现在他们也跑路了，不难意识到一切抵抗都是徒劳。在收拾了 Ganzier 之后，基金会把全部注意力都转向了其他人。我已经不再进食或饮水了，反正护具会照料一切，而且不管吃什么东西，都有被基金会散布的恐怖病毒污染的风险。到现在，我已经见过了能想象到的各种状态的尸体，其中一些甚至还在行走。每当我打开手提箱，跳过，进度都在越变越少，感觉也越来越糟。无论之前帮助我的是什么，都已经让我感到麻木。我还会对更多的东西感到麻木吧？我为什么要去找579？我真的有这么做的理由吗？撰写文件0001-4，基金会还在恶整我们。这里列了一张详情表。SCP-3078，破碎之神教会似乎设法重启了网络，并在一些区域运行，只是基金会通过一切合用媒介上传了数千份3078副本，很快就把它搞垮了，于是网络再度消失了。 SCP-3179 在破碎之神教会开始重建后被解除收容，对其是否就是马克恩的分歧在教会间引发了一场内战，导致教会能提供的帮助大大减少。另外，这东西在全力制造许多像他妈的终结者一样的东西，真是有趣。SCP-3199 的弹被空投的到处都是，我敢肯定你能想象到会发生什么。待会可能还会写点。预知条目0001-11，一直在往579那里赶，或许没以前那么快了。我也不想丧失动力的，这能怪我吗？我最近看到的东西实在是太奇怪了。我的意思是，比平常的还要奇怪。第一是闪烁者，最近出现了很多。我确信他们是基金会制造的，虽然不知道具体是怎么做的，反正大部分事情我都搞不清楚，先记下来再说。他们是雕像，士兵的雕像，穿着机动特遣队的制服，眼眶里空无一物，他们的手臂被雕成了刀刃，就像是捕食者螳螂那样，如果你看着他们，他们就无法伤害你，但在你看向他处的那一瞬间，他们就会行动，迅速无比。我曾见过一个雕像，在一阵烟尘遮挡视野的那一秒钟里，砍死了一整群人。我得小心提防他们，我的视线也会阻止他们行动，即使他们意识不到我在那，他们也会判断出我的存在。或许他们会开始切碎视野中的一切，那时我就完了，要尽量完全避开他们。
我看见的第二种东西，就更诡异了。那东西在地平线上，就像个被拉伸的人。不，这么描述不够精确，就像是这些人周围的空间被拉伸了，所以他们也跟着一块被拉伸了，跟某种拙劣的 PS 特效差不多。他的身体从地面直达云层，下巴呈直角摆动，另外还有间隙，黑色的间隙存在于他的身体周围，就像翅膀一样。他就这样向前漂浮着移动。那里也有基金会的人在，但他们在和他作战，用枪和火箭筒攻击他。他妈的，我竟然觉得基金会和异常作战很奇怪。可能他们和我一样，在这一切开始前设法逃了出来。我想过要不要和他们交流一下，但还是决定放弃，不能冒这个险。离开了这里，我得去找武器酒。我得做些什么？什么都行。预知条目00012，今天看见一个孩子死了，本来能救他的，没救成。我是个废物。撰写文件00014 SCP-4290 通过使用 SCP-914 强化的 SCP-008 样本，基金会复活了 SCP-4290 的尸体，并将其释放。蛇之手的预售术师进行了阻拦，但文件没有明确说明结果如何。据说图书馆离开了这个宇宙，但那些家伙似乎只是躲在了幕后。孬种。 SCP-4666 基金会用时间异常让世界各地都进入了理论上的圣诞节。哦，去他的，反正不会有人看的。记录文件00013，前文未输入。记录开始。视角位于一家废弃的珠宝店前门内，破损的窗户外可以看到夜空。一位少女坐在店中央升起一团简易篝火旁，她的脖子上戴着一串红宝石护身符。认知过滤器关闭，女孩跳起来，一脸警觉。她抄起一根生锈的管子当作武器。你是谁？我认识你。我是说那条项链。停顿，女孩叹了口气，扔掉了管子。该死的，是他们派你来杀我的，那你可得费一番功夫了。不，我是逃出来的，你也是吗？女孩弯腰向前，眯着眼，看了看憋戳的脸。天哪，你看上去糟透了，哥们，你上次睡觉是什么时候？这件制服，穿上它就不需要睡眠了。你得睡一会，你的脸，它真的像灾难一样，你不会想看的。我能进来吗？女孩退后，一只手臂朝向店内，做了个夸张的手势。当然行，满地都是碎玻璃，随便坐。Pietro蹒跚地走了进去，坐在了地上，可以听见碎玻璃发出的声音。我开玩笑的，你可以找张椅子。没关系，这件制服很结实。那随便你。她坐到了对面。你这个东西真不错啊，要不我们交换？不干，我看过文档的。换换看嘛，你有段时间没笑过了吧？没多少东西能让我笑得出来。电视上全是烦恼机器人的那会儿都没笑。好吧，这个是挺好笑的。那么你也是逃出来的？我是说，我想你是基金会的人，而不是我惹毛的那一大帮人中过来复仇的某一位。这两伙人不是重合的吗？你说的太对了。没错，我是基金会的。我是说曾经是基金会的。我运气不错，在一切开始的时候穿上这件制服逃脱了。你呢？我曾经是高级职员，我们应该是最先知道计划的人。可该死，我记不起来是什么了，可能是因为第二份文件的影响。第二份文件你看到了，内容是什么？冷静点孩子，我们的时间还有很多。那就是一连串图片，蛋、树、宗教相关的东西，它们本身毫无意义，但我猜它们的内部被编入什么。不过它们没能起到应有的效果，大概是因为这个吧。所以那个是个魔音储媒？不清楚，我把能经历的事都经历过了。对了，我经历过的事，我知道魔音储媒感觉起来是怎么样的。那感觉起来和魔音触媒不一样，比起被施加了什么，更像是把我从什么东西里释放了出来。我明白了，所以你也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
对。操，操。停顿，女孩从口袋中拿出一小瓶啤酒，喝了一口。那么你是有什么地方要去，还是仅仅是在一边游荡，一边自怨自艾？我要去找武七九。你要是想自杀，你有很多轻松的方式可以选，相信我。你知道的是什么？完全不知道。关于这点，因为我不是个在意这种小事的人。没关系，我还是会去那里的。为什么？不为什么。你打算去哪？1437，我要看看能不能去别的宇宙。到时候我会把护身符丢进去，然后看我会在哪里醒过来。计划不错，祝你好运。我也祝你好运。虽然我们都清楚你的前路不可能一帆风顺，天快亮了，我要出发了。好吧。女孩起身走向前门，她在商店的入口处驻足了一会儿。但至少我希望你能找到你追寻的东西。我也这么希望。记录结束。预知条目0001-13。嗨，预知，好久不见。我现在正看着赛62C， SCP-579 应该就在这里。我没有看到守卫，安保系统也都失效了。看上去这地方已经废弃了一段时间。在我的印象中，这里是极其重要的关键地区，但看来基金会已经不同意这个观点了。我紧握着手提箱，我几乎无法呼吸，我感觉一切都快要终结，只是不知方式如何。我要进去了。预知条目0001-14，又见面了，日志。我知道上一篇条目结束得很突然，而且这才过了30秒，但我有一个重要的更新。在接近赛62C 的一瞬间，我感觉有一把枪抵在了我的后脑勺上，我感觉就像是站在摩天大楼的边缘，有人把手放在我的背上，准备一把把我推下去。战斗或逃跑反应之类的东西活跃到了极点。我不知道 SCP-579 是什么，但我知道他在看着我。记录文件0001-4。前文，我操我操我操。记录开始。视角为赛 62C 走廊的内部，墙上可以看见一些破损，似乎是由大型刀刃造成的，上方的灯光在闪烁。妈的，妈的。灯光再次闪烁，当灯光亮起时，一个雕像士兵出现在下方，其手臂为刀刃，两眼的位置空无一物，面部表情狰狞。记录结束。总结，我错了，他们在这里。预知条目0001-15。我是对的，即使注意不到我，他们还是能判断出我在这。他们破坏了视野中的一切，有条腿被挖了，痛得要死，但还是得前进。他们没在追我，但他们也往同一个地方去了，必须先到达那里，必须盯住他们。预知条目0001-16。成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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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成功了，成功了，成功了，我成功了。预知条目0001-17。不公平，但我成功了。即使不公平，他们被堵在门后，我听见他们在砸门，但这门是加固过的，能坚持个一小会，至少几分钟。我在一间观察室里，里面装满了监视 SCP-579 用的仪器，实际的受控室就在我下方，两眼稍微集中，可以看到一点点，只有个洞，地板上有个洞可以下到下面去。我知道 SCP-579 在哪里，即使没有这里的仪器，未能感觉到它，也许只有感觉到它才能靠近它。有那么一瞬间，我想把手提箱扔进洞里，结束一切。可这就太简单了，不是吗？即使跨越了半个世界，我想我也没有赢得轻松解决一切的权利。从洞的角度，还有 SCP-579 的位置看，手提箱根本就没法碰到它。唯一的接触方法就是跳下去，在下落的过程中把它扔出去。但这个高度，扔出箱子会是我能做的最后一件事。当然，他妈的当然了。我花了一辈子才意识到，我不是快当侦探的料，我只是杀戮的受害者。我为其他人的故事献身，全人类都是如此。我知道是谁做的，怎么做的，可这都很明显，每个人都明白这些事。他们把他们所知的转交给了我，可我不知道为什么，直到最后，我连这一件小事都弄不明白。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基金会为什么杀光了所有人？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他们为什么要散发那些文件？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Genzio为什么毁灭了？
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我为什么要带着手提箱穿越世界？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为什么我会在这里？为什么我要这么做？为什么我？为什么我要赴死？有理由吗？如果有谁在看这个，拜托，拜托，弄清楚，告诉我，谁？谁都行。我不明白，我不明白。他们差不多要进来了，该迈出第一步了。日志条目00011-18。哦，原来如此。生命真相消失。以上就是 SCP-5000。简单来说 ，SCP-5000 讲一个基金会决定消灭全人类的故事，而一位员工靠着一件可以不被人注意到并满足生理需求的装备，绝对吃外护具，在这样的世界中生存下来。在调查事件的路上，意外得知 SCP-05、SCP-579 交互会产生的效果，却又失去记忆，只留下大致的印象。靠着这个印象，最后牺牲生命，使 SCP-05、SCP-579 交互作用，重置了宇宙。尸体随着装备一起出现在重置后的宇宙，被基金会发现。这个 SCP 中最有趣的部分就是标题以及最后 Pietro 问的为什么？为什么基金会会决定消灭全人类？关于这点，在 Reddit 的 SCP Decast Web 版中有一篇非常完整的讲解，我会把原文和翻译的连结放在底下，这边就简单讲解一下。首先，这篇文章其实藏了两段文字，最后文章中有张 SCP-579 的图，内容是全黑的，名称叫 Look Closer。这张图片丢进解码网站中会出现一段文字，我的手拿着文件发抖着，这被确认了吗？他点头，我们昨天从 Numa 员工那里得到报告，是所有人，就连我们也是，就连我们也是 Tajani。 没想到我竟然会同意那只该死的蜥蜴，我们该怎么办？你知道我们该怎么做？在我们开始动手前，我们必须先在员工间散播解药，不然他会阻止我们。求上帝保佑我们，一号。别这样 ，Tajani， 那是他在说话。其中对话中提到的 Tajani 是 SCP 基金会伦理委员会的主管，不过隐藏的资讯不只有这些。打开网页原始码后，可以在最后看到一段隐藏的话，这是一段两人对话中其中一个人的话，讨论着被入侵与感到恶心。从这些加上文中关于 Numa 计划的描述，可以得到一些推论。Numa 计划在人类意识中发现了一个外来实体，它是人类中痛苦等负面因素的源头，它也是 SCP-682 痛恨人类的原因。它的目的极其邪恶，虽然我们不能从文中知道这个目的具体是什么。这个发现震惊了O5，他们决定必须以消灭全人类为代价消灭这一实体。它的计划恐怖到让杀死全人类显得更像是一种解脱，于是伦理道德委员会同意了这个提案。O5 将指示发送给其他高级成员，后者反应极其强烈，于是O5治愈了其余所有员工，使他们不受到这个外来实体影响，不再有人自杀或辞职。屠杀开始后， Wilson 通过 SCP-5000 逃了出来，这个实体开始引诱 Wilson 前往赛事九，了解更多关于055-579组合的资讯。三个月过去了， Wilson 成功取得055，在实体的鼓励下前往579。收音机听到的声音不停重复 5,7,9， 就是在实体影响下产生的幻听。基金会将 Ganzier 夷为平地，人类大量死亡，实体的力量不断被削弱， Wilson 受到的鼓励同样开始减少。基金会开始直接攻击已现身的实体，就是 Wilson 看到的被拉长的人形。 Wilson 成功让 SCP-055 与 SCP-579 结合，他因此死亡，但成功地重启了宇宙。时间线跳跃到基金会从未实施 Numa 计划的情况，人类继续发展，最后让实体达成它的可怕目的。这只是其中一种解释，当然还有很多不同的说法。这篇文档并不是单纯只是让 SCP 屠杀世界后再靠 SCP-055 与 SCP-579 重置世界，后面暗藏的设定非常有趣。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记得帮个喜欢，不喜欢的话就让不喜欢吧。希望做什么 SCP 的主题可以留言告诉我。就这样，拜拜。